这一集你将会看到明治神宫新年参拜、涩谷全世界最繁忙的十字路口、好吃好玩的一兰拉面，还有便利商店炸鸡大比拼。今天是我在东京的第7天。他们新年呢就会在门口挂一个这个东西。我跟你们说啊，我每天拍我过闸门的样子，因为都是同一个角度，我已经很腻了。所以我现在想尽办法用不同的角度给你们看。我们坐到这个在代代木站出来之后，就会看到有一个门牌。1月2号应该还算是日本的新年、日本的假期，所以我们觉得今天去明治神宫应该还不错。我现在到了明治神宫，穿过那个巨大的鸟居，就到了这个算是一个在城市中的大公园了。四周围的树非常的高，请看。赶快挥手，你就会在那个大大的荧幕上面出现。哦，看到我了！哪里？有没有看到我？看到吗？我在这里，这里。来参拜的人很多，所以我们现在被拦下来了，就是排队慢慢进去，就像我那天在真上寺跨年是一样的情况。我们往前了，我们往前了。后面参拜完穿过来，这里就是一个大广场，两边就会卖很多东西，卖预售。我们买了一个会马。我许了一个希望我 YouTube 订阅破100万。有道理。加1。然后我们决定挂在现在阳光照得到最高、最美丽的地方，就是这里。1、2、3。我们买了一条鱼，听说叫香鱼，上面它有很多撒了很多盐，而且是我建议我要吃的，因为我觉得好像超级好吃。这是一个很少发生的事情。该怎么吃？普通呢。这个车站人非常的多。涩谷，我们现在去涩谷。到了，趁现在还有一点点阳光，我要带你去一个我非常想去的地方。我想要带你们去过马路。倒数3秒、2秒、1秒，这就是传说中全世界最繁忙的十字路口。我们一起来过。是的，我们一起见证了全世界最繁忙的十字路口，耶！这个是去我上次在英国过那个披头士过的斑马线。这个，现在过的就是披头士的那条马路之外，最好玩的也是过马路了。记得昨天我们没有吃成功一兰拉面吗？今天是第2次的挑战。再差1步，我就可以吃到了。购买完成，我们点了2碗经典的拉面，然后再追加了一个烧肉。在一兰拉面呢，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吃法，它会给你一个单子，你就去打勾。比如说你的汤要浓的还是基本的，你的面软硬度你要加葱还是不加葱，通通都可以在这个上面选。喜欢一兰拉面的原因不是说因为它特别好吃，是因为它这种好像玩游戏的感觉，我很喜欢。你看，这是他们的等待区，这里是座位表，它会亮灯，什么位置是空的，什么位置是满的。我们是13跟14号，
进来之后呢，你就会有一个自己的独立小空间，这里就是你吃饭的地方。而且我觉得很好玩的是，这里有一个小窗口，然后你也看不到服务生是谁，你们就是没有在沟通啊，就是默默把面给你。从开始排队到现在可以吃，我大概等了1个小时吧。开始吃哦。吃完东西，我现在在 Big Camera 准备要采购。购物愉快！我跟你们说，音质是非常重要的。这个呢是没有麦克风的时候，刚刚我升级了我的麦克风。下一幕我就把这个换上了，3、2、1。这个是新的麦克风有差别吗？你看猫猫已经拿下来了，应该是不错的吧。现在一边要测试一下它的收音怎么样，就是一种买到新玩具很兴奋的小孩子的感觉。很多那个超商的东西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珍珠奶茶，圣诞节跟新年才会出的娜娜Chicken卖的一直都很好的炸鸡唐扬，还有我们刚刚Family Mart牛肉的可乐饼，还有给你一个可以伸缩的大吸管，是真的有珍珠哎，黑黑的珍珠。这叫 jelly， 这不是珍珠。那是一种很软的蒟蒻，它又没有蒟蒻那么 Q 脆，像泡很久的珍珠。不要骗我这个假台湾人。我没有很喜欢这种，但是我觉得茶好喝。茶好喝，很浓，偏那种伯爵的味道啊，对，有伯爵的味道。炸鸡块，好吃，很酥软，它真的是炸好的那种。哦，这个好吃哦。刚刚店员有讲，这是一直以来卖最好的那种，像卡兹卡斯声音，它跟微波的食品不大一样。好 ，next， 娜娜Chicken，很嫩哦，好吃哦。我是个人喜欢吃鸡胸肉的人，我觉得它92分。但它不是鸡胸吧？嫩哦。他跟我说鸡胸哦，我不会分。它好吃哦，没有刚刚那个炸鸡糖那么脆，但是我觉得它的皮很薄，好香哦。它上面是不是有黑胡椒粒？没有 ，Focus current，focus， 烂相机。好，反正它就是有黑胡椒粒啦。Next， 70块日币的牛肉可乐饼吗？有酱料的部分。需要给你们示范一下挤酱料的过程吗？那这3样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？我们一起讲。1、2、3，那个一串的。哎，哦，那你吃那Chicken，我吃这个一串的。以上就是我们为你带来的在路边的便利商店美食开箱文。我很好奇你们到底喜欢看我这个不专业的美食评鉴吗？